去看望坐月子的妹妹，老婆竟然要跟我离婚。你这刚生完孩子，慢点。接着，你哥心疼你啊，特意给你买的。这什么？你怎么把咱儿子之前用过的尿布拿过来了？不是你出门的时候说要给妹妹带礼物的吗？这就是啊，你看，七夕还能用呢。你这冲什么风呢？你有没有点眼力劲儿啊？先别干了，小涛呢？也不知道在家帮帮你。人家老公不挣钱，你妹花什么呀？当妈的哪有闲着的？矫情！你起来帮他扫，你不知道他刚生完孩子腰疼啊？腰疼是打无痛针打的吧？你怎么不说话呢？来，快搭把手，来。哥，这么多，你这买的什么呀？这些呀，都是我给你买的礼物。你看啊，这个是尿布台，以后你给小宝换尿布的时候就轻松多了。还有这个婴儿车，以后你带小宝出去玩的时候也方便多了。还有这个盆底肌修复仪，他们说呀，对产后修复可好。来，拿过来，快！王大宇，我们离婚吧。离婚？你发什么疯呢？哦，就因为我给我妹买这些礼物，你至于吗？佳慧，我亲妹她刚生完孩子不容易，而且她还是我的家人，我帮了她怎么了？妹妹是家人，那我就是外人吗？原来你也知道生孩子不容易啊！生日快乐，佳慧！妈给你买了套护肤品，快看看喜欢吗？谢谢妈。妈，你送她这个礼物干嘛？她现在肚子期根本用不上，你给我妹妹。哎，佳慧，你看我给你买腰凳，以后呀，你就可以边带孩子边做家务了，怎么样？你这恶露也太恶心了，你自己擦吧。我自己怎么擦呀？你这玩意儿男人朋友多晦气啊！你自己弄吧。你自己在家开个空调干嘛呀？赶紧关了，这玩意儿多费电啊！我刚生完孩子有点怕冷，咱家的空调太旧了，要不换？你在家怕冷，多干点活不就暖和了吗？你知不知道我一个人在外面上班，养活你和孩子多辛苦？你可倒净这样想。你跟我妹攀比什么呀？那是我亲妹的醋你也吃啊！佳慧在乎的是那点钱吗？明明你也知道怀孕生产的不容易哦，对你妹妹嘘寒问暖，怎么到了佳慧这里就袖手旁观，甚至很隐瞒呢？是，这么冷的天你怎么不开空调呀？嫂子是过来人啊，这生完孩子啊体质就会变差，你可得注意啊。知道了，嫂子。哎，嫂子，这 TCL 真省电 Pro 空调确实好啊！不仅一键节能省电40%，还有柔风防尘吹，轻音运行，不用担心打扰到宝宝休息。我哥说它有高温自清洁功能，省得我以后还要爬上爬下的清理空调。谢谢啊，嫂子，你跟我哥也太费心了，还专门给我换了新空调。这空调是你哥买的呀？大宇不会没跟你讲吧？我好好想办法治治这臭小子。妈，这都是些小事儿，他至于离婚吗？10月怀胎生产，为了你去鬼门关走一遭，你竟然还觉得是小事儿呢？哥，要是小涛也像你对嫂子那样对我，你会怎么样？哥，你确实是个好哥哥，但你真的不是个好丈夫。小涛从来只会把我放在第一位，不会把我当外人一样。但是你呢？你也别怪嫂子，嫂子今天这样都是我跟妈商量好的。儿子，你要知道，老婆是比所有关系都重要的人。对于父母长辈，你尽到孝道了就好。那兄弟姐妹再亲，你成了家也是各过各的。陪你到老的，永远都是自己的老婆。伴侣啊，是你亲自挑选的家人。所以，对老婆好，比什么都重要啊。老婆回来了，来，这个呢是我补给你之前的礼物，之前我做的确实太过分了。不是给你妹妹买的啦？我妹喜欢，让她老公自己送，我自己的媳妇儿，我自己掏。